3月20日，吴镇宇、胡杏儿、张智霖及古天乐等一众演员出席中国 3D 数码娱乐集团大娱乐家娱乐大家2018的发布会。张智霖、胡杏儿继五年前的《冲上云霄》之后再次合作，两人在台上一碰面便相互调侃起来，引得在场人员大笑不止。那时候我还没结婚，还没生孩子。对，你已经变成一个女人了，现在那个时候还是个女孩啊。谢谢。所以她改变很大，我还是一个男生。你还是一个男孩是吧？对，还是个小男生啊，真的。嗯，还是那么年轻。我想叫她姐了，现在。岁月如歌，韶华即逝，转眼间两人都已为人父母。而胡杏儿大赞张智霖青春依旧，还笑言怀疑对方是吃了防腐剂，把张智霖逗得都不知如何是好。你是不是吃了防腐剂啊？当然啊，就你每天都吃那个鸡翅面，公仔对公仔面，对啊对，每天都吃到人都已经疯了。对啊，我觉得他没有变，还是这么帅。真的。对，没不胖，放心，很瘦。还是头低一点比较好，比较对 V 型脸嘛。问到张智霖可有向荣升妈妈不久的杏儿传授育儿经验，他直言自己的教育方式是没有人可以接受的，并讲述了儿子玩滑板被摔伤的一幕。我的那套方法绝对不是适合每一个人的。你是放养的？对，放养自己搞。去，我昨天随便。对，我前天我的儿子跟我去，我带他去那个滑板，哦，他就跟那个花色的单车碰个正着，然后他差一点晕倒，你知道吗？他已经差点死去的感觉，我都不敢告诉他妈妈，你知道吗？非凡娱乐，香港报道。